今天呢，教一下大家玄策的声音。那第一呢，玄策是个少年音啊，所以声音要清亮一些。哥哥。那第二呢，玄策的尾音都要往上扬一些，而且每个字都会咬得比较重。避邪恶，调阴阳。第三呢，玄策是个小疯子，会有一股疯狂的感觉在里面，大家就往病娇的感觉靠。有哥哥这样的小疯子，就是不讲道理，你们全都要关注我，不然我让我哥哥揍你们。抖音